现在呢，去超市买点生活用品。你看我们两个抵抗力最好，对不对？你爸爸、你哥哥、你奶奶还有阿姨，全部都挨揍了，中招了。就我们两个，你看我们两个照顾他们啊，嘿，坚守到最后。哎呦，一起。外面出太阳了，快走走前面，把口罩戴好。这个牙刷，牙膏，买点雪梨。超市里面都没有人。大家好，我叫糖糖。刚刚下去买了2个雪梨，等一下包那个冰糖雪梨给他们。你看这个梨子给你摔的，都烂了，摔成这样了。把这皮削一下先，2个都摔烂了。等一下放点这皮削哦，好多汁水，放点老冰糖，放点枸杞下去。是枸杞，不是枸杞。哎呀，笑的喽！是2个，看一下，他们嗓子都疼得很。放点这个老冰糖下去。来，好好，啊，好烫，小心点啊，握这个，喝了嗓子就不疼了，好烫的。妈妈，你也吃一点吧，好烫。这个，你吃。现在这个房里1个，这里房里1个，我们2个的安全区在客厅。过来，这就是我跟妹妹的空间。